暖了那虫啊？这妈借的那个钱不都2年多了吗？一直都不还账。咱开学生开学的时候不是买了一个蜂蜜车吗？当时咱没捏钱，也没给人家玩。你的工资到现在也没结下来嘞。今个早上人家一大早都来给我要账嘞。你说我实在没办法了，我就找咱妈去要咱那个钱去了。我也给他拿着东西，到那他不但不给我，还把我说的难听人家啊，说我给家只为带个孩子，连个钱都不会挣，没一点能耐劲儿，还说他儿挣的钱我能花，他也能花，把他惹急了，1分钱都不给咱。你说见过他那不讲理的吗？他裂回了，你别生气说啊，我找他算账去。哎，今年收成不让，花瓣还落地下去2万多嘞，一会儿我都存进来去。妈，那春晚来找你要钱，你为啥不给呢？那我不是没有钱吗？有钱能不给呢？你说不了的瞎话，这一年到头你卖那粮食钱呢？哎，你别提那点粮食钱了，还不够我花的嘞。你要是有这个活，你就跟那媳妇说说，叫他找个活多挣点。你还好意思说这个话了啊？但凡你要是有一天能帮俺看孩子，也不至于春晚给家里天天闲着啊，也多能挣点钱了给家里边啊。今儿个我既然过来了，你没有多，你再给少，赶紧叫俺把这个账也还了再说。我才跟你几天呢，你可能给我要了，我跑了活了，我能跑了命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该多少天？关键是你去拿俺这个钱都已经2年了，俺这一家4口人啊，一张口都是钱，知道不？欠你的钱，人家现在急着要了，俺都得赶紧还。那你给我要钱我没有，你要老命我都乐意条。那你说这话真是不论理了啊！你说我不论理，我现在都是不论理。那中，算你铁，算你厉害。能拿多了，赶着这个钱我也要不来，我也不要了，管不管？不要了吗你？这里不要了。中，你不要了，你可别要了。拿笔拿纸吧，我给你写个清账。你管，你再给我拿上自己了。哎，铁算你铁，哎。锁门暖了，我讹你个3天3夜，我看看是你的嘴硬还是钱硬。那你别说了不害怕，我就打电话叫俺闺女来给我开。叫那闺女来，手机都给人了，我跟你说，今儿个都是天王老子来了，我那也救不了你。咦，真帅！你给人讹了吧？收着那点钱吧。要败你手里了，你别走，给我给你。不走你给钱呢？哎，给没得过来吧。给。少1分都不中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你看你这样对待老人都对了吗？这说的。家人们，难道评评理？像这样无理取闹的老人，我难道不应该这样治治他吗？把门给我开开。开门，哎，就冲你这一句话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门我都不能给你轻易开。哎呦，这有时候够不着呀，你想办法啊，就咋够不着呀？你真愤怒，少着的很。